好，这里是帆帆。如果唱功够强，那清唱啊都是自带混响，首当其冲的比如说是周深。前几天活动清唱中途居然还唱错笑场了。西湖烟光残照，转身了白袍，春去还会来到，绿了樱桃。哎，唱错词了，但、是好好听。谢谢老师。这里先可以这样进去一下。红了樱桃，绿了芭蕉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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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欢笑。虽然说唱的挺好，但深深这忘词儿可是老毛病了。之前在节目里张口就来的传奇清唱，是不是提前背词儿了呀？你要相信我们今生有缘，今生的爱情故事不会再改变，你也用这一生等你发现，我一直在你身旁，从未走远。修炼爱情的悲欢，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，快乐连着泪水是一种勇敢。几年前的幻想，几年后的原谅，去摇一声响，别讲想念我，我会受不了这样。倒是被不少人喊难的修炼爱情，林俊杰坐这儿无伴奏就能轻松唱完，唱功可见一斑。别看平时都用定制的百万话筒，但嗓子好就不怕设备差。零七年人家拿着大喇叭也照唱不误啊。期待，期待你发现我的爱无所不在，心灵感应的方向我一眼就看出来，是因为爱。来几句新歌好不好？手心的蔷薇自生而不自觉，你值得被疼爱，你懂我的期待，绚烂后枯萎，经过几个月却有你在。邓紫棋也是一位行走的录音棚，当初在综艺里依然睡公主开口直接变身灭梦导师。梦醒了吧，你的话像锋利的剑，当他死了吧，这句话越听越可怜，让你忘了吧，还是绝望了吧，再让尘封的故事吹得梦就像一个和弦。别说坐着都这么强，就算是一边健身一边唱来自天堂的魔鬼也完全不虚。提一嘴周华健老师，就算那首魔鬼难度的难念的经，在直播时也能清唱出 3D 环绕效果，看来唱功和设备确实是没啥关系啊，除了忘词儿，那也是没得挑。节目最后一起来听听吧，我是潘潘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吞风吻雨壮落日未曾彷徨，欺山赶海浅雪径也未绝望，拈花把酒偏折煞世人情狂，凭这两眼与百臂或千手不能防，天阔阔雪漫漫共谁同行，这沙滚滚水皱皱笑着浪荡，贪欢一响偏教那女儿情长埋葬。